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以下这一台是 ASUS 的 G50V， 客户反映的问题呢是风扇有异音，然后他打算把风扇换掉。那我来看一下风扇的问题，注意看哦，我把它拨一下。 有没有发现我拨完之后，它还有一点点在移动？有哈，这有一点点紧哦。正常来讲，应该拨下去它会一直转。哦，这个就是它的轴心有问题，这必须重新整理，整理完之后就恢复正常。然后这一个客户端也要升级 CPU 的部分哈，要改 T9600。 然后现在 CPU 也找到料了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只是先做一下工作记录。这一款有双硬碟，所以可以的话建议啦，其中一颗改成 SSD， 让效果会差比较多。OK， 以上呢是藤真的一个工作记录。 还有这边呼吁一下哈，因为有一些网友会想要在 YouTube 上面留言，藤真分享这些影片不是要让一些用户在打一些口水战哈，我也不会去做特别的回应。有些人我不知道存的心态是怎样哈。 只是说，我不希望这种事情再发生。如果说还有在攻击别人的这种言论的话，或者是挑衅别人的这种言论，我一定会做一些封锁的动作。我也不需要做出特别的回应。我们这些影片只是让有同样的一些情况的朋友们了解。 你的机种是这一台，然后可能会遇到这种状态，有一个了解，也是纯分享。好，以上呢大致上说明，最近有遇到有一些人在做言语上的挑衅的，我们不欢迎这一种用户端哈。之前还有大陆的，也是在做挑衅的动作。 一样是被我封锁。网络上的平台存在着各式各样的人，我们希望我们用正面的去看问题，而不是做挑衅的动作，不需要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